星云大师说，做人要从读书开始，阅读可以让我们读做一个人，读明一点理，读悟一些缘，读懂一颗心。欢迎来到我的阅读时光，我是妙开，大家平安吉祥。佛光山开山祖师星云大师是智开上人唯一的入室弟子，因此对大师的管教十分严格。17岁那年，大师得到了疟疾，反复发烧发冷，全身疼痛无力，痛苦万分地折磨了半个多月，早已是奄奄一息。这时智开上人派人将自己的半碗咸菜送给了大师，大师手捧着半碗咸菜，内心激动不已。师父怎么知道我生病了？怎么知道我吃不下？怎么会送这半碗咸菜呢？大师含着眼泪，感恩地吃下了咸菜，并在心中发起誓言：未来我一定要做好一个出家人，我要把身心奉献给佛教，以此报答师恩。咸菜就是梅干菜。80年前，在物资缺乏、生活贫苦的战乱年代，很多人穿不暖、吃不饱，能够吃上地瓜签、稀饭、粥水果腹，就得谢天谢地。因此半碗腌制的咸菜可以说是弥足珍贵。80年后的现在，我们的生活水平普遍提升了，即使是一大碗的山珍海味出现在你我的面前，可能也没有什么了不起。然而对大师来说，这半碗咸菜的价值不在于物质上的丰足，而是这份食物的背后传达出师父对徒弟无声的关怀与照顾，因此他满怀感恩，心心念念感谢师父为他所做的一切，从而激发出无比坚定的信心，要对抗病魔，从而发起愿度一切众生，将此身心奉承刹的大愿心。甚至在佛光山的檀信楼，大师还特别题写吃现前饭，当思来处不易作为门帘，鼓励僧信二众以感恩心受食，激发向道之心。我们生活在这个世间上，无论是代步的车子、住的房子、坐的椅子、睡的床具，所有的事物以及行住坐卧等，都是集众人的因缘而成，很难只靠一个人就能够完成所有的事。俗话说，滴水之恩，涌泉以报。因此对于生活中的一切，我们都要能感恩父母、感恩家人、感恩朋友、感恩生活，包括感恩生活中生命里所有遇到的逆境与我们的敌人。正如世界知名的科学家霍金所说，我的手还能活动，我的大脑还能思维，我有终身追求的理想，我有我爱的人以及我爱着的亲人与朋友。对了，我还有一颗感恩的心。因为感恩，即便他全身瘫痪，他仍旧活出生命的高度与宽度。因此星云大师说，感恩的人生是幸福的人生，感恩的观念是智慧的财富，感恩的心灵是丰富的宝藏，感恩的习惯是处事的榜样。你我若能时时心存感念，人生何其美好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您收看收听我的阅读时光，祈愿您天天感恩知足，祥和欢喜，并祝福各位在阅读中能够遇见更好的自己，活出更好的未来。我们下回见。每逢星期五中午12点，佛佑 Podcast， 我们一起读一本好书。